哎呀，我们还想到台子上去看火烈鸟呢，火烈鸟在那边。上缆车了，宝宝的，你开不开心？我们来欢乐老爷车。前面那个你害怕吗？我一点都不害怕。哇，我们来到了包包最小的人，看他开心的手舞足蹈。就这么可爱，你不说吗？是看起来太幼稚了吗？对啊，小孩玩。包包，你去干嘛了？过关好玩吗？有多好玩呀？神经病才玩这个。现在来到了仿未来水世界的那个表演场地，就是跟环球影城的那个一模一样。我们要看看他演技有没有一模一样，因为那个演出特别精彩。计划行事，你去哪儿了？杜马斯，你打错了，那不是杜马斯的车，还是按计划行事吧。刚才那个鬼屋好可怕呀，吓死我，都什么鬼，全是鬼，千万别去，千万别去，真的。